Thank you, Brent and Carol. Well, if you'd like the teaching notes for today, just 今天我们有讲到的讲义。如果你还没有拿到，你可以举手，我们会有服侍人员发给你。大家也可以在网络上，在那个这个网站上直播的下面能看到下载讲义电子版的链接。我们也会有后续的中文讲义提供给大家。But the way in which the church is going to walk in victory, 在这样的一个时代 in accordance with the plans and the purposes of God, 教会如何能够和神的旨意保持一致，行走在和神心意的道路上，这是一个我们非常关键需要来领受的信息。今天我们要讲的是得胜的教会，要转向基督的爱和情感，更多的来领受神对我们的爱，他对我们的喜悦。我相信这是神现在正在强调的信息之一。以弗所书三章16-21节，可以翻开你的圣经，也在我们的讲义上。祷告，保罗祷告了，他希望基督的肢体可以被这个超自然的力量来刚强。我们需要这个超自然的力量，从而可以让我们行走在神关于他对我们的情感的启示里。17节，使基督因你们的信住在你们心里，叫你们的爱心有根有基。得胜的教会在这样的时刻非常需要更多的让他们的爱心有根有基在神对我们的情感里，所以这个从而这个教会他的盼望不是那个短暂的当下的一个东西，而是真的能够被像一个锚一样扎根在对神的对他的爱的了解和认知里面。18节，能以和众圣徒一同明白基督的爱是何等长阔高深，这是非常有能力的一个宣告。基督的爱难以测度的这样一个爱，很多时候是无法用测量度量来衡量的，而是我们必须要去遇见，去遇见神爱里面的大能和非常高深的这样一个强度和浓度，因为这个爱是过于人所能测度的，也超越我们所有当下的一个状况。无论在我们怎样在怎样的季节，最重要的都是我们要深深扎根在神对我们的爱里。这甚至会帮助我们更多的理解我们所处的季节。接下来说到，便叫神一切所充满的充满了你们，照着运行在你们心里的大能大力，充充足足的成就一切，在他的教会中，并在基督耶稣里得着荣耀。圣灵，我们感谢你，我们祷告你能够在我们中兴起这样一个得胜的教会，让我们能完全看到你对我们的喜悦和爱，让我们能扎根在你这样的爱里。今早你就来更新我们，像一股清新的风对我们的心吹气，让我们被更新，重新转向你，更深的就近你，真的能够爱你，以你呼召我们爱你的方式来爱你，并且能够完全来领受耶稣对我们的爱和情感，应用到这样一个季节。奉耶稣的名祷告， Amen。 神在预备一个得胜的教会。上周我们有讲到神要怎样塑造基督肢体在患难中经历他的得胜，那个是启示录12节，教会可以得胜是因着羔羊的血还有他们见证的道。Understand victory in Him and walking in Him and what it means to be a victorious people
怎么样可以成为一个得胜的教会，在当下的这样的环境里和将来的患难中，怎样成为一个得胜的教会。圣灵现在就在预备心腹，为着将来的那个婚宴。I believe in the earth, paragraph, 我相信we are in a season of bridal preparation. 在将现在我们是在一个准备新娘的季节。Every believer across the earth is being ready. 目前你和我以及全地所有的信徒都是在经历一个预备的阶段，预备我们直到可以进入那一天。那一天是在羔羊的婚宴上，我们将和羔羊面对面，并且永远与他同住。那现在我们就在经历为那一天的预备。现在主允许社会和国家的压力临到我们基督肢体，他允许这样的事情发生，这是为了预备我们。因为通过这样的压力和压制，主会致力于将教会从偶像崇拜和属灵妥协中拯救出来。那些甚至是那些无形的偶像，在我们心里，在人的心里的我们肉体所依赖和期盼的东西，神不想要那些东西还存在。神要把那个偶像崇拜从他的子民心里挪去，让他们可以成为先知性的，并且是被更新的纯然无瑕疵的子民，让他的这个心腹真的可以成为启示录里所说的是那个全然美丽圣洁无瑕疵并且全然爱他的，心中没有除神以外其他的偶像的。无论是那些拜星星的、拜石头的、拜树的，或者拜那些人手所雕偶像的，神都要把这些挪去。神要看他子民的内心。Focusing in on idolatry is anything that keeps us from fully loving Him and being devoted to Him. 神所说的偶像不单单是邪教崇拜，而是我们心里任何让我们不能够全心敬拜神的东西，那些阻碍我们把自己全心给他、定睛于他的事物，那些都是偶像。神说我要把这些从这些偶像从我子民心中除去，洁净他们的眼目心灵，让他们全然真正与我相交。圣灵也在强调那些我们妥协的犯罪的区域，因为有一些偶像它不一定是真的去崇拜，而是他关于一些愤怒，他不一定是罪，但他是关于我们的愤怒，我们的一些性情。可是这些东西抢夺了原本应该为神存留的我们心里的空间，我们的思想。神说我要把这些东西都挪去，我想要我的心腹全然爱我，因为我不想让他还有别的男朋友。他真的对我们有这个嫉妒的爱，想让我们全心全人，我们所有的心思意念都来爱他。那很明显，在教会历史上，我们现在看到现在有一个非常急迫的呼召，呼召我们作为基督肢体来真正的与圣父圣子圣灵相交，来真正的像人跟人之间一样来认识这个耶稣我们的主，并且在他的爱和慈爱的餐桌上用餐。就像启示录二十章说，看哪，我站在门外叩门。sorry 启示录三章二十节，我站在门外叩门，若听见我声音就开门的，我要进到他那里，我就与他一同坐席。他想要用各样的方式来祝福我们，让确保我们作为他的子民听到这个叩门。他会用各样的方式确保我们能够听到，在我们的生命中他借用各样的方法。The activities of the church and looking at the activities of our life, and he. 耶稣在看我们生命中的那些所发生的事情，他完全被
我们放在外围，那他如何能介入叩我们的心门呢？但我觉得现在他就在叩我们的门，我们教会肢体还有我们美国全国，他通过很多方式来震动我们，让我们可以听到他在叩门，他在叩我们的心门。Not responding even more, their heart is becoming more hard to the faith. 没有回应神的叩门，所以他们的心变得越来越刚硬，对神刚硬，这是非常危险的。He says, "I want you to hear my voice." 有一些人听见了就回应。Hears my voice. 他说任何。接着他说任何听见我声音的就开门，所以就是听见那些圣灵在这个时刻在做的。我们有说第一诫命就是全心全意爱你的神，还有生命记里反复说的就是以色列啊，你要听。所以我们要做的首要第一件事就是要去听，听见圣灵在说的话，听见主要对我们说的话。通过我们现在的所处的环境，还有那些患难，神在透过环境对我们说话。很多人想，就想让他生命回到常规状态，就是两年前的样子，还有20年前的样子，那个是常态。他们想要回归到正常状态，他们受够了当下的一些处境，可是他们没有看到，透过这个环境，其实是神在叩门。神说我在全力追随你们，我想要你，我为你付上了代价在加利利，我不想要就让这个我献祭的这个代价，我付上的代价就变成了一个徒然，然后你就继续活在那个属灵的遮盖和麻木里面。我不想要这样，我现在在叩你的心门，我想要你听见，然后来给我开门。To open the door to the Lord means that we make intentional changes in our lives. 给他开门，进到那里去，意味着我们刻意，我们愿意为主做一些大的调整和改变。可能去年神给你显明的问题是愤怒，或者是一个孤独感，还有一个心里不被满足的感觉，可能是你在和人的关系上寻找你的存在感和价值感，可是事情发生，那些关系不能让你有价值感和满足感了。那种被抛弃、被隔绝的孤独感就拥抱了你。但是神说，我不希望想让你留在那个感觉里面，我想要进去和你一起用餐。我不管你是不是还在一些成瘾里面，还在犯罪里面，还在孤独和沮丧里面，我只想让你开门，为我开门，因为一旦我进去，我就可以释放你。只要你愿意打开门，为你把那些问题愿意暴露在我面前，我就可以解决。但如果你一直拒绝不开门，他就会继续叩门，继续兴起很多环境和事情来叩这个门。我在说我们每一个个人，我们生命里的那些问题，很多事情就真的就在我们眼前，我们不得不去面对。这是神在用这个环境在说，我希望你转向我，谦卑温柔的转向我，顺服，我就可以释放你，带着我的大能释放你，从这些罪还有抑郁破碎的部分，那些所有你需要医治的部分，我都可以从中释放你出来，然后医治你。我让我进去，我与你一同坐席。那个餐桌上一同坐席是一个团契的地方，是一个极亲密跟神交流，跟他相交。然后我们的思想可以被神完全的来更新和改变。
Last year, 这是一个在他爱和慈爱的餐桌上用餐。下一点就是去年圣情人节的时候，2月14日，我午休的时候，我有了一个异梦。这个梦是一个梦到金色的风，我知道这个金色的风是一个正面的事情，它刮遍了全地，然后我看到有很多非常高大的树木，那这个金色的风把所有这些树木都连根拔起，非常高大的树木连根拔起，我就理解这些高大的树木，粗壮的树木是宗教和政治的机构，他们代表宗教和政治的机构，他们会被神圣灵的风连根拔起。我相信主所要做的是他要消除他的肢体对那些属肉体的解决方案的依赖和信心，他要完全消除他的子民对那些宗教政治机构还有一些现在世界上我们所熟悉的那些属人的解决方案，他要完全消除他的子民对这些东西的依赖和信心。有些人他是政治机构下面的，有些人是跟教会机构相关的，有些人是其他什么组织，那些东西里面他们有安息，那些里面给他们信心，可是主想要改变这一切。你们有些人是现在在印第安纳在网上收看我们的讲道，有些人呢为着我们的信息甚至举家搬到我们中间，这些都很好，可是主在说的是地上没有任何的组织机构，哪怕是一群全心跟他对齐为祷告为末世祷告的人，你即使住在这些人中间 也不是足够的。没有任何属地的那样的机构团体可以代替神的大能耶稣的工作。你可以学习很多信息，可是你有没有在你的生命里真的花出时间来和神培养一个非常亲密的关系，很紧密的亲密的关系，跟他来对话。Because of an affiliation, 那主在梦一梦里让我看到很多人的信心是因为他跟一些政治机构有关系，或者他跟一些宗教机构特定的宗派有关系，甚至是他们在参与一些大的施工里面，可是主说所有这一切都会被这个金色的风，这个圣灵的风连根拔起。他说我需要一群人是扎根在我里面的，他的信心和依赖是扎根在跟我的亲密和关系里，而不是跟其他那些外界机构的关系里。所以无论是你跟我们先锋教会，跟我们国际祷告殿，或者其他任何施工你是有关系的，然后你觉得哦，我就是一个爱神的人，我就是有安全感和信心的，神在说 No， 不是这样的，我的子民必须要认识到他要跟我有亲密的关系，这是他的安全感所在，他的信心所在。在这之前我都会一直不停地叩他们的门，直到他们愿意打开门让我跟他们进去一同坐席，直到他们愿意把他们的信心扎根在跟我的亲密里面。In the love of Christ, 我会挪去他们所有属肉体的这些对解决方案的依赖和信心。The Lord says, "I will." 哈该书二章六节，耶和华说：“我要震动天地、旱地与沧海。”神不是在开玩笑。I am so committed. 他说：“我非常的委身于我的子民。”committed to the nations， 我非常的委身于万国，可以看到我父对他们的爱。我非常致力于看到万口要称颂，他们都要悔改。所以我会震动一切可震动的。亲爱的，那些凡是可以被震动的事情，他们就一定会被震动。
所以我们生命中任何可以会被神震动的东西，他们一定会经历神的震动。If he did it, he wouldn't be a kind father. If he just left, 如果他没有来震动我们，他就不是那个爱我们的新郎神，他就不是那个爱我们的天父。他不会放任我们，就是沉浸在这些肉体的解决方案里面，这些属地的这些机构和想法里面。因为他晓得将来的世代会非常非常需要我们有一个不可震动的在它里面。The whole point of why God is shaking things is so that people can the desire of all nations. 震动一切的目的是要万国的珍宝都必运来。英文的原文就是他们万国都来就近，这样一个万国的愿望，万国的渴望。因为神在说，我要唤醒他们，让他们看到，在最后，在末后，我会挪去一切的借口，一切的表面现象。他们要么要选择我，要么就是要在沉沦里面和审判里面。Serves to disrupt the normal rhythm of our lives. 这个震动，它真的会打乱人们正常生活的节奏和期待。这样的时候，人们就不得不开始提出一些新的问题。They're searching for answers. 当这些震动发生的时候，他们就开始提问题，开始寻找现在这些事情的原因背后的意义。他们会问，怎么会变成这样？神为什么？这个意义是什么？为什么？怎么会发生这样的事情？现在怎么回事？那神就允许这些震动发生，来打扰人们的正常的生活，就是为了让他们提出新的问题，为了让他们能够归向耶稣基督去求问神。Says I want you to ask new questions. 神说我想让你们提出新的问题。Many many believers. 新的问题，正确的问题。Bible with new eyes. That's an example. 我觉得过去几年，许多信徒都开始带着新的眼光来读圣经。我听到很多，信徒跟我分享，无论过去他们多么熟悉圣经，多么深入参与我们的服事，可是从震动开始的时候，他们会带着新的眼光去读圣经，然后问神新的问题：神，你到底在做什么？你想要做什么？你能够要做什么？这就是这个叩门和神圣的震动的目的。People are going to, at the end of paragraph E, 在 E 点的最后，那些 because there's a great 不信主的人，他们也会被唤醒，他们会看到基督比他们目前所侍奉的其他偶像更可取。那这些现在还不信主的人，他们来到耶稣面前的方式呢，就是要通过遇到神的子民，看到他们的见证，因为这些神的子民就是活着的圣灵的殿。所以作为基督徒，当他们这些不信主的人来到你面前问你的时候，什么在发生什么，现在世界上怎么回事，那你要给出的叙事是什么呢？你要怎么回答他们？你要给他们的重点是什么？你的信心是扎根在哪里？你可以怎样为他们做见证？因为神要让那个大丰收临到一个被洁净的教会。Right now, about putting his hand on the people of God and purifying their love and getting their minds clear and getting their lives clear and getting their finances in order. This is the time to set our houses in order before the Lord. Humility and repentance is the only way forward. 谦卑和悔改是唯一可以让我们前进的方式。是实现这个万国的珍宝都必运来，万国的愿望，这样唯一的途径。它可以帮助我们，
让那些被动摇的事物主动被挪取。希伯来书十二章二十五到二十九。Listen to this. 你们总要谨慎，不可弃绝那向你们说话的。这是一个对神的敬畏。If they did not escape who refused him who spoke on earth, much more shall. 不可弃绝向我们说话的神，神也在向我们说话。The stakes are going. 从天上。The hour is becoming more urgent. There is more of a. 因为他说弃绝在地上警戒他们的尚且不能陶醉，更何况违背那从天上警戒我们的。To deal with those little foxes of compromise in our hearts, I mean to really repent. 当时他的声音震动了地，但如今他应许说，再一次，我不但要震动地。还要震动天。二十七节，这再一次的话是指明被震动的，就是受造之物都要挪去，使那不被震动的长存，就是所有的偶像，那些所有的偶像都要被显明，然后被摧毁。We can do it either voluntarily or involuntarily. 我们要么自愿配合神做，要么就是不情愿的，可是这个事情还是神要做。Got removed from the temple when they were placed there. Wasn't a place for idols, but they would sneak them in there. 很多偶像被藏进神的殿里，在耶稣的时代，耶稣就把他们都打碎，清理出去。像耶户的时代，神要挪去那些偶像，或者神会整个兴起一个很大的环境，整个圣殿甚至都会被拆毁。所以最后就是用敬虔、虔诚敬畏的心侍奉神。And fully grounded in His affection. 神想要这样一群人，可以完全是扎根在。神的喜悦和享受里面，他们可以完全扎根在神对他们的喜悦和享受里面。那这些撼动可以让现在他们心中扎根的东西被连根拔起，可以让神丰富的慈爱能够在那里扎根，能把那些土地清理出来，这样就可以种下好的种子，种下去。神真的期望他的子民能完全理解，看到神对他们的爱和喜乐是怎样的，然后他们的信心可以扎根在对神的爱的认知里面，神的爱的现实里面。天父的心，新郎神的心，他们看地上的人，他们寻找那些渴慕神的人。He could have had anything that he wanted. He could just have it. I mean, he's. 我们知道神想要有什么，其实就能有什么。可是他唯一想要的东西就是你，就是我。这是他把他的情感倾倒在的。他定义把他的情感倾倒在我们身上，纵观全宇宙，他就看到这样一小群人，他说我要你，我爱你，我在全力想要得到你。他是有那个燃烧的新郎神，他带着极强烈的炙热的燃烧的爱，从天上往下看，对着这群人，对着你和我说，我想要全力得到你，我爱你。 Paul prayed, paragraph B, that 保罗祷告信徒们会领受到属灵的能力，来进入基督的爱和情感的这样一个广阔的海洋里面。 That's how Paul describes it. 爱深深度像深度广度长阔高深，比海洋还要长阔高深。 Paul said, I'm praying that the Holy Spirit would give you. 我祷告圣灵会给你们能力，让你们靠着那个大能大力能够被坚固，来胜过我们一切的情绪上的软弱，一切的
理解力的欠缺，信心的欠缺，系统的欠缺，而真的能够进入到对基督的爱和情感的认识里面。所以保罗说照着运行我们心里的大力，充充足足的，然后让我们能够进入到圣灵想让我们进入的地方。很多时候我们对神的理解，比如说神没有那么爱我，或者神不是爱我，他只是比较能忍受我，他只是可怜我，他比较能够忍耐我，就像我是个小宠物那样。Poor animal. 我们会就是我们的想法会说哦，这个可怜的动物。Neighbors with their pets, you just think, man, that poor animal. 很多时候我们看到邻居的宠物说哦，那个可怜的宠物，那是一种同情心和可怜怜悯。我们觉得神对我们就是这样的一种感觉，可是神说不，不是这样的。我不是带着这样一种情感来看你的。你们去看十字架，十字架是我对你们的爱的体现，我对你们委身承诺的体现，那不是一个只是一种情绪化的东西。To where my heart is, walking out the suffering, walking out the pain, 而是真的我走出来的 There is not sentiment involved. 真实的行为，我真实的死在那里，真实的活出这样的一个生命，这不是一个情绪化的东西。而是一个脚踏实地的浓浓的一个爱。I have a burning, raging fire within my heart. 我对你的是一个燃烧的、热切的、炙热的爱。这就是神的情感，那个神圣的、可以被转化的爱，超越一切的爱。He's not about sentiment. 这不是一个情绪化的东西。He's looking at his people and he's going, I. 因为我们的神就是烈火。圣经上写到，我们的神就是烈火。我想要你超过世上的一切，也没有任何事情能够拦阻我到你们中间去。所以他说，神爱世人爱到一个程度，把他的独生爱子都降世为人。然后为了我们成为人，为了我们被钉死，这都是为了我们。这个故事太让人震撼了。对，我想要我的子民行走在得胜里面。I love what the psalmist says. He says, "Precious are your thoughts toward me. Who could count the sum of them? Who could count them?" 神对我们的爱，没有人可以数尽。The sands of the seashore and the stars, 就像海边的沙和天上的星那样，无法数尽。神对我们的爱就是这样子，无穷无尽的。很多时候，早上我会看到天上的星。如果我起得很早的时候，我能看到天上很多星星。我看星空的时候会觉得自己特别渺小，我觉得是怎样一位神，他手铺张穹苍创造天地，可他却爱我这样一个渺小的存在。所以天上宇宙里面的星星比我们地上的沙还要多，这是科学的研究显明，宇宙中的星、星辰、星球会比我们的那个地上的沙还要多。我们试想，在各大洲、各个国家有多少海岸，有多少沙子，可是竟然天上的星。都要比地上的这些沙还要多。Let me say that again. 一颗沙子就对应了天上上千颗星星。每一颗沙子哦，对应了天上一万颗星星。每颗地上的沙尘就对应了天上一万颗星星。
所以大卫说，你对我的意念何等宝贵，无人可以测度。Towards me that are precious. 所以神对我们的意念，神对我们的情感，他喜悦我们的程度，他爱我们的程度和强度，是超越我们所思所想的。他想要我们深深的扎根在我们对他的心意的理解里面，让我们的信心扎根在这个里面。Paragraph D.Paul prays that we would be rooted and grounded in love. 保罗祷告，我们的爱心会有根有基。The anchor and the foundation. 这就是 what is 我们基督徒的属灵生命必须要深深的扎根在、建立在基督的爱里。What is the thing that you run to, that you cling to? 这是万事中居首位的，就是神希望我们对他圣洁的爱充满信心。所以如果当你生命中一切都要被挪去，一切都不在，你就一无所有的时候，你首先想要去寻求的是什么？ My people.To become rooted and grounded in the vast ocean of my affection for them. 神说，我希望我的子民能够进入我爱和情感的广阔海洋里面。Swell up around their lives. 波浪洪涛吞没了他们的生活和生命，我还是希望他们能够深深扎根在我对他们的爱的启示里面，这样一个新郎神的对他们的爱。在约翰福音十五章九节，耶稣告诉跟随他的人，我爱你们的强度和深度与父爱我是一样的。我爱你们的这样的浓度和深度和成熟度，就好像父爱我那样。One of the challenges to loving people is when there's disagreement. 我们很难爱别人的时刻，就是当有不同的时候，当有不同的意见或者很多就是不能达成一致的时候，这对我们爱人是一个挑战。试想你周围认识的人。No barrier between the Father and the Son in terms of their affection and love and enjoyment of one another. 天父和子之间没有任何的障碍可以互相相爱，因为他们是完全达成一致的，完全合一，完全的爱，完全的喜乐。Betrayed one another. 他们从来没有伤害彼此，背叛彼此，也没有在背后八卦彼此或者诋毁、重伤彼此。所以他们之间对彼此的爱是没有任何拦阻的。In all of His perfections, in all of His 天父爱神爱子的方式就是带着他全然的荣耀和慈爱情感，是那种完全的爱。Father feels about his son. I mean, he feels so intensely about his son that when his son is on earth, the father. 天父对子的感情是毋需质疑的。Say, this is my beloved son, and whom I'm well pleased. Everybody's got to know. 当他的子受洗的时候，他暂停天上一切的事情，他就是从天上说：“这是我的爱子，我所喜悦的。”你们要关注，要注意我有多爱他。我有多么在乎他，然后大家都要哦，这是发生了什么？等于他介入了他所编写的这个程序，他就是这样，爱他的字，他完全的介入打断。其实他不应该这样，可是他完全介入打断，要告诉别人他有多爱他的儿子。所以他们之间是这样一个完全的没有任何拦阻的爱。那现在耶稣看向他的追随者，他告诉他们。我对你们的爱就是和我父对我的爱一模一样的，同样的强度浓度，同样的完全，同样的没有拦阻。可是我们看向主说，主，我们太软弱了，我们的生活碎成一片片的，就是那些破碎的事情一遍一遍不断重复的发生，我们怎么配得这样的爱？
可是神说，这就是我的十字架所体现的爱，我会挪去一切的拦阻，挪去一切的拦阻，我们之间可以完全进入这个爱里面的东西，让你可以完全的进入到我对你的这样一个完全的爱、完全的喜悦、享受里面。我会一次次的告诉你我是怎样看待你的，我对你的感受是什么。我想要你去相信我，无论你生命中经历怎样的事情、怎样失控、怎样破碎，我都想要你感受到我对你的爱，能够活在我的你的爱里，就是这里说的常在我的爱里，就是常在，就是保留在、停留在、保持在他的爱里，不离开。Before the Lord, and you really haven't had a major setback in 2 weeks. Just abide in my love then. No. 不管你是不是带了一场很好的敬拜，我说的不是指你带了一场很好的敬拜，你很享受一些成功、一些成就的时候，哦，你觉得很好，说我在神的爱里，不是这样的。我指的是当你经历婚姻的冲突、婚姻的危机，经历那些事业上的不如意、那些经济上的压力，还有你跟你的老板有冲突。经历所有这些不容易的时候，神在说，我想要你停留在我的爱里，常在我的爱里。I love and enjoy you.不要让外界的环境来左右你对我对你的爱的认知。不管那些情绪的崩溃、那些负面的想法，你做得好还是不好，那些像过山车一样忽高忽低的心情和自我认知，他说这些不能左右你对我的爱，你对我对你的爱的认知。重点是我们每天可以迈出一小步。Within us, it begins to rise up. There's some sort of thing happening, some sort of conflict or whatever. 就是很多时候不是一下子离开神的爱的，而是每天一点点的事情在渗透和瓦解我们对活在神的爱里面，我们一点点的就离开了。所以我们经常要跟神说，神重新更新我们，再次跟我们对我们的心说话，提醒我们你对我们的爱是怎样的，你是怎样看待我们的，你是何等的爱我们，就像父爱你那样，让我们可以不断的跟他对齐，能够让我们停留在他的爱里，而不是随波慢慢就离开 远离。我们在基督的情感中成长的主要方式是在他的宴席上使用神的话语。所以在宴席上我们彼此对话的时候，神就通过这样一个宴席体现出他荣耀的心，从他荣耀的心里给我们丰富的启示，让我们可以看到从他荣耀心里出来的丰富的启示。神在患难中彰显他慈爱的光辉，他不是在患难以外去彰显他的荣耀，他就是在患难中，就在那个时刻，当你失去孩子的那个时刻，那个患难的时刻，他与你同在，他在那里就彰显他的慈爱给你。诗篇23:5，在我敌人面前你为我摆设宴席，你用油膏了我的头，使我的福杯满溢。这就是他对我们慈爱的一个体现。很多时候我们跟说，神，你给我摆设宴席，可是你有没有注意到我们现在在跟我们的敌人对战呢？你能不能先杀了这些敌人再给我们摆设宴席？神说不是这样的，我就是在这些敌人中间，在这个敌对的负面的环境里，在那些仇敌叫嚣的环境下，就是这个时候我要跟你开派对。Like, who is this God? 这是怎样一位神？ Most people have the banqueting table and 大部分人宴席这个欢庆都是当敌人被解决以后了，我们才会进行庆祝和宴席。可是神说
不管，敌人就在那里。可是现在在这里，我们就要有一个宴席，有这样一个宴席的桌子为我们摆设。所以我不想让那些仇敌来扰乱你，让那些仇敌成为你心里的重担，影响你对我的爱的认知，影响你跟我之间这个亲密的团契。He says that you've anointed my head with oil. 不要让那些敌人使你的心忧愁。In the midst of trouble, 接着说，神用油膏了我们的头，就在那样的压力压制里面，神就与我们相遇。这个油代表他的能力，所以他会给我们他的能力，使我们的福杯满溢。Maybe you've been to a buffet. 你们有没有去吃过自助餐？ You've seen an individual with plastic. 你们看到有些人，他拿着盘子和杯子，甚至他有朋友帮他能够一起把那个盘子堆满。他们甚至有额外的塑料袋在包里把东西倒进去、哦、你不需要举手告诉我你认识这样的人，但是有这样的人，他光吃自助还不够，他还要装很多，装满带走，然后把盘子也堆满在那里。They're not just sustained. 他们They're overflowing. 他们不单单是吃饱了、吃撑了，他们是满意，他们还有多出来的。当然，神不是让你这样吃自助餐，但是这个比喻是想说，神不想让我们只是吃饱饱了，他想让我们满意，他想让我们满意。About the word of God. 多出来的是额外的满意，所以当我们在跟他坐在一起的这个宴席上，当我们跟他更新，我们对话，在他的话语里亲密，他不想让我们只是得到一个满足的状况，他想让我们满意出来，在他的爱里，在他的更新里面满意，满意出来，多出来的部分是为了我们的室友，为了你的邻居，为了你的同事，你的朋友、家人，那些所有关系里面的人，这些多出来的东西是给他们的。所以当有一天他们到你面前说给我一杯喝的，你不会说哦我都不够了我还渴着呢，而是你会有你的杯是满溢出来的，你在神的爱里，他对你的爱的启示里面，你是满溢出来的，所以你可以给到别人。Have the worship team go ahead and come out. 请敬拜团队上来。When with this, Song of Solomon 2:4. 雅歌二章四节。He brought me to the banqueting house. 他带我进入宴席所。His banner over me was love. 以爱为旗在我以上。He brought me to the banqueting house. 他带我进入宴席所。The banner, the declaration of God's love over your life. 以爱为旌旗在我生命之上，在基督肢体上。这个旗是以爱为支撑的，是他对我们的爱，他有多么的享受我们。需要旌旗的大部分是军队，是一个部队才需要一个旌旗。所以It's in the midst of the war. 就像诗篇二十三章所说的，是一个军队征战，战争的这样一个语境。Look at the banner. 那不单单他在征战中给我们预备了一个宴席，他还说：“你看，你看那个军队的旌旗，那样一个代表领导的权力的那样一个军队的旌旗，是爱，是爱的旌旗。”他带领他部队和子民的旗帜是这样一个爱的旗。所以我们在生命中所经历的一切都是神在叩门，想要我们看到他是以爱为旌旗在我们以上，这样在引导我们，这是他对我们的引导。Who's right? Who's wrong? 那些文化和当下社会主流的争论，谁是对的，哪个观点是对的，那些也很重要。可是更重要的是，我们需要深深扎，我们的信心需要深深扎根在神对我们的爱里。请让我们起立。This morning, I want to invite up anyone that would like to receive prayer. The Lord's touching your heart right now. 我想邀请任何想要领受祷告的，神在触摸你们的心。你们想要领受祷告的人，到前面来。The battle
I forgot that the whole point was his banner over me is love. 很多人现在在经历一场征战，然后可是你通过这场讲道，你发现哦，我真的忘记了神是以爱为旗遮盖在我之上的，遮盖在我所处的环境之上的。How God feels about you. How he 你忽视了神是多么的爱你，神是怎样看待你和感受你的。You feel like your cup is empty. 还有另一群人，你发现你觉得你的杯是空的。The demands of life, the demands of school assignments, 生活中的所需，学校的功课，或者那些工作的需要，关系的需要，你已经觉得自己里面干枯了，你的杯是空的。神想要重新把你的杯填满，并且让它满意。他现在就想要做。I want to invite up anyone in the room that. 如果你有这样的感觉，你可以到前面来领受祷告。我也邀请任何人，你在思回顾过去十八个月。I'm surrendering these. 你发现神在通过一些环境，确实在敲你的心门。你现在愿意顺服、降服在神面前，打开你的心门，让他进去。And I want to encourage you. 如果你还没有做过这件事，我鼓励你去做。You can come up to the front to receive. 你可以来到我们前面领受祷告，或者你也可以站在你现在的位置上，向神做这个祷告，打开你的心门，让他进来。Shaken, real intense. 可能你的生命在剧烈的被震动。I mean, all of us are being touched in. 不管通过什么方式，神。And have you 不管什么方式，神都在，叩我们的心门。通过各种各样的方式，他在叩门。他想要我们听见，就给他开门。如果你有感动，想要领受祷告，可以到前面来。And I just felt prompted. We did this at first service too to pray for anyone that needs a miracle and a breakthrough in their life. 我们也。You need a miracle. You need a healing. 如果你需要一个，突破，无论是身体健康上的、婚姻上的、经济上的、关系上的，只要你需要一个突破的神迹，我们也为你祷告。Generosity. So, 因为我们的神是慷慨的、满有喜乐恩典的神，他今天此时此刻就想要释放你。We release our ministry. 如果这是你，也请你到前面来，我们为你祷告。Release 圣灵，我们祷告你释放你的恩典，恩上加恩，加恩，释放你的恩典在这些人的心里，这些人的生命里，这些你的仆人、使女，这些你极爱的这群人里面，让他们能够扎根在你对他们的情感和爱里面。让他们心里可以满意，他们的福杯可以满意，在患难中也可以满意，让他们成为那些突破的人，那些胜过得胜的人，胜过一切的患难、沉重、忧伤。有些人在我们中间，你跟那个沉重的灵压制着你，你早上起来都能感受到，即使是在线上的，你被那个沉重的灵所压制。Father, in the name of Jesus, 天父，我为你们祷告。The assignment of despair and heaviness from your people. 我们奉你的名取消这些沉重的灵压制，取消他们的工作。释放你的子民，释放你的喜悦和爱给他们。你重新更新他们，在他们心里恢复那个喜乐、得救的喜乐，让那个沉重可以被挪去。让他们可以看到他们的名字被写在生命册上，他们在将来的世代要与你一同作王掌权，这是我们盼望所扎根的地方。我们奉主的名砍断那一切沉重所带来的权势，那一切仇敌的权势，取消他们的工作。Your children, their setbacks related to your children, or sickness, or illness, or 还有任何你那些属灵、那些情绪和身体上需要医治的人，
anywhere in the room. 你也可以举手，我们为你祷告。如果你周围有人举手，请你把手按在他们身上，轻轻地按上，为他们祷告。Precious people, our children. 我们不允许我们最宝贵的孩童、孩子们，被仇敌所吞噬。我们而且耶稣的宝血涂抹这些孩子。破除一切仇敌的计谋，那些针对孩子的计谋。主啊，我们在你面前举手祷告，为家庭，为孩子，你取消那些恶者的计谋。你的宝血涂抹那些家庭和孩子。That you would rebuke the evil one, that you would drive back the power of darkness, and we ask for 挪去那些黑暗权柄所带来的一切影响和功效，他们所做的一切功都要被取消，是无效的。我们奉耶稣的名宣告，他们是无效的，他们要被捆绑，去到耶稣他们去的地方，也不准再回来，也没有办法再伤害和搅扰这些家庭和孩子。主啊，你释放你的荣耀，释放你的权柄。你是我们的主，你是这些家庭孩子的主。奉耶稣的名祷告。今天的翻译到此结束，祝福你们。